总书记主要是关心咱小麦的产量、经收入、投资成本这一块和家庭的收入情况。总书记都盼望咱们越来越幸福，咱更得以后更加努力。有信心，对下大力度治理严监，给农资部门联系，提供新品种，多打粮食，多增产。总书记来了以后，看了咱们大片的旱碱麦的田地，也看了咱们旱碱麦的主要的作物品种，还有一些加工的产品。我主要向总书记汇报了这些不同的旱碱麦的品种的特性、加工的产品的品质特点。总书记肯定了我们这个旱碱麦种植整个过程的这个工作，更加大了我们以后工作的信心。怎么能够从作物选育到盐碱地改良、耕地质量的提升，结合这个区域的特色，把咱们这个整个盐碱地产能有序的、可持续的提升上去，为我们国家粮食安全做出我们农业科技人员的贡献。